上市九早，欢迎收看今日3月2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今头等下咱国来上新的消息来关心，伫早起7:09分，花莲阁发生地震，即个规模是4.8，地震的中央伫东部的海域，深度敢若14.8公里，上大震度是伫花莲甲宜兰拢是2级。接落来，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日有锋面瓦紧，咱全台湾拢会落雨，而且愈晚会愈寒，而且风嘛愈大。咱做伙来看云图。受锋面甲东北风的影响，今日开始，中部以北、东半部拢会落阵雨，也是雷公雨。有的所在雨会较粗。今日温度嘛会继续下降。今日早起的上低温是出现伫新北，温度敢若13度左右尔。日时是东北季风增强，温度下降，而且愈晚愈寒，雨嘛愈大。下暗到拜三，全台湾拢会落雨，中部以北、南部的山区嘛有雨水。若明仔载暗到拜四透早上介寒，中部以北剩无16度。拜四日时雨水才会较减，北部、东部同款会较凉。毋过拜五东北季风减少，就会变好天。正紧拜六的时，阁有一波锋面的瓦紧，又阁会落雨，嘛转凉。来关心中央银行伫顶礼拜宣布调悬利息，台湾银行对昨开始存款利率，还有买厝贷款的利息，嘛拢对得起0.25%。其他的公股行库嘛会对咧做。若升利息，虽望会当对抗钱变薄的压力，也毋过贷款的负担嘛会变沉重。43000平的大基地，只要15分钟的车程就会当到南港车站，而且定金到高厝只要付56万起，总价大约落伫750万。这款的低首付、低总价、低月付的买厝付款条件，吸引不少头一摆买厝的人的喜欢。也毋过，都伫银行顶礼拜起利息印码了后，单日宣布利起逐夜反映起利息，新利率全面调升0.25%。其他的公股行库敢是会得得起，也引起关注。央行升息印码，行库当然要反映嘛。存款全部反映，贷款未必。我想我们放款会反映，定期存款会全部反映，但活期存款就不一定全部反映。对，我们的做法跟兆丰一样，就是贷款我们的全部反映。定存跟放款会反映，但是活存就没有全部反映。事实上，这摆起利息了后，对民众影响上大就是房贷，因为贷款的金额通常是达到数百到上千万。那以几啊间银行所推出的上价1.31%房贷利率来看，起利息了后，7大行库房贷利率将会落伫1.56至1.59%。也毋过，自典杂志研发长何世昌就讲，除非厝的地段好、厝龄新，也是从事律师、会计师、医师等工作，互银行认为贷款能力好。若无头一摆买厝的人想要摕到高成数、高低利息，拢毋是遐尔简单。要拿到这么低的地板价呢，通常就是公教人员，又或者是你是在这个上市柜前500大企业里面工作的银行，他们评估的是在放款风险跟这个房贷户本身的还款能力。何世昌表示，为台湾起利息历史经验来看，房价并无安尼风压落来，民众袂当疏忽起利息了后，增加利息刷搁较悬，一定要做好财务规划来运用。记者综合报道。中央银行调悬利息，银行拢对咧调整，邮局嘛同款，上紧伫即礼拜嘛会起。有贷款的民众利息就变较悬，包括学费的贷款、劳工的纾困贷款，利息钱拢会变较低、变较济，负担嘛变较大。全新的拍摄陈同学目前也是研究生，伫研究所的时阵，已经申请将学贷延期还钱。目前学贷还款利率可能升悬，上大心愿就是专心完成研究所的功课，希望顺利毕业了后找到好头路。比起已经要准备还款的可能学生或是刚毕业的学生来讲，我自己感受还没有那么大。在毕业之后，能够就是尽快找到一份工作，能够有一个稳定的还款的一些收入。受用行情利息影响，联动中学邮政拜个政策利率可能上紧，即礼拜升悬，就亲像就学贷款、劳工纾困贷款、公交优利贷买厝、青年安心成家买厝贷款等还款利率拢会升悬。调整了劳工纾困贷款会超过2%，学贷利率会超过1%，因为青年安心成家买厝利率会要起，也互部分的民众唔敢去买厝。主要是负担增加，那也会担心，就是未来市场上有更多的不确定性，所以确实在这段时间里头，买方有缩手的状况。就是可能有一些业主呢，他会把这个房贷的部分呢，反映在这个租金上面，造成租金往上走。所以一般升息的话，大概就是对这个投资啊、消费
往往会有一些比较负面的影响，就比较不利于这个经济活动的这种进行。财经学者分析，贷款的人受利率调悬，消费可能较保守，不过对保守投资者来讲，定存利率升悬也是好消息。下半年美国一个升利息，台湾是毋是对咧做也毋知。学者建议，伫现款压力增加的时阵，应检视手边资产配置、调整投资的方式。记者综合报道。世界详情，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联合报。国军伫乡村，逐年拢有100多天的演习训练。风声地方是认为讲，军方的补偿金拢开伫公共建设，也佫有补助活动，无直接好着当地人，所以决定要求军方定出下民众需求的补偿。若无食，就要抵制演习训练。国防部是头摆搬出法律，引用全民防卫动员准备法，内底条文内底回应下。军方是回应讲，依法军方是会使设立永久也是暂时的演习区域，法律内底白纸是写黑字。来看自由时报，财政部昨昏公告要引后一届发行公益采管的银行，若是签到契约是拍10年，同款是用上有利标，当年回馈金上无，上少的限度是对5亿调悬到15亿，嘛甲条件要求标着的银行爱拨5亿5千万以上来照顾经销商，嘛爱拨1亿2千万以上来建立公益采管的形象，来健全采管的市场。按算9月15会公布后一届的发行银行。来看中国时报，今年的长头因为春节的连续假期期间，因为在接落雨、落大水后，造成产量减少、减真济，业者就透过进口来补。不过，根据农委会统计，3月份进口的长头内底，以越南进口上济，有4000吨。不过，越南的长头3月就还未到位，这货是对倒来的？方怀疑讲这是中国货生产地，才未来咱台湾。来关心疫情，咱国内疫情转好，渐渐稳定啊。真侪民众嘛开始无爱注意风险。根据疫情指挥中心的统计，咱国内预防车到3月底之前，有70万吨得到期爱毁掉。行政长苏贞昌即马是要求讲，若到期爱毁掉就毁掉，拢爱照起工，互民众安心。防疫人员严重行路消毒，因为嘉义市第一之一增加2例确诊病例，2G04例，加2G04例，2人是翁某斗阵去食过乃是饭店的喜酒被扣列，10日然后有症状采检确诊。喜宴的宾客要到3月24号的凌晨0点才能够解除隔离，在解除隔离以后，还需要进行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嘉义县也增加1例是退休校长的太太，2G085例，代替校长食喜酒，提出快筛了后是阳性。他自己有知道，他有去参加过宴会，在这个讯息出来以前，他也都不敢乱跑，所以呢，他足迹是单纯的。食喜酒群团也互婚姻官拍判210天的零确诊，增加1例确诊案，2G137例，伊是住伫斗六市的退休校长，食喜酒了后确诊，疫调发现伊伫13度，然后听头晕症状，和疫情指挥中心怀疑是这摆感染源头。这个已经送基因的一个定序了哈，那可能就是全部要等到这个基因的定序的结果出炉，才可以做一个判定。嘉义市的确诊病例2G04例，捌去过云林惠山国小观摩，也为水产林国小28回到苏上区，水产林国小1日开始有风险停课到2日。第一下晡安排救护车到学校载老师到病院检测，全台增加5例确诊，扣除4例食喜酒的群组，但含1例是居家隔离当中发病。2G086例是60几岁福林人，后生伫3月11确诊了后被扣列，隔离期满之前发病。另外，2位陈明文因为甲家己确诊校长行踪定他，被扣列采检所发现采检员假工，参加公开活动致诉的时阵，各种喙暗有甲下海。PCR 的一个采检呈现是阴性。那我个人觉得我也打了3针那应该是没有问题。那在致辞的时候口罩不慎脱落。嘉义县卫生局表示，陈明文19采检20参加活动，确实已经违反疾病防治法，依法爱罚15000。记者综合报道。
在国际上要紧，带乡亲咱做伙来关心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是超过4亿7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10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98例，目前咱台湾即阵计共22003例。中国的病例无包括香港是超过13万例，日本超过613万例，韩国是超过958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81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2900万例。欧洲国家英国超过2000万例，法国是超过2400万例。来关心国际上的焦点，这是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俄罗斯的军方即摆已经炮到首都乌克兰基辅的市中心。乌克兰宣布讲，基辅暗头宵禁。俄罗斯即摆是要求另外一个城市马利坡爱导航人士，也毋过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是表示无即个代志。那参与谈判的乌克兰代表嘛表示，乌克兰人命坚信要保护家园，俄罗斯拍袂落来，因才有谈判的本钱，嘛会当增加对话机会。俄乌战争已经拍到乌克兰首都基辅的市中心，大楼被摧毁，消防人员正伫咧拍火。这已經唔是8市記憶中的首都，基輔2日宣布各實施宵禁。І триватиме до 7 ранку, 23 березня, тобто до післязавтра. Магазини, аптеки, заправки, установи працювати завтра не будуть. 俄軍的轟炸攏無停，烏克蘭當局講，俄羅斯的海軍攻擊奧德薩市附近的明體大樓，亦個叫馬里坡愛導航，不過無遮爾好康。澤連斯基指控俄軍佇馬里坡犯戰爭罪，2日伊佇咧電視上用手機放警報聲，講大家以後會定定聽到。Зараз не лякайтесь, ви почуєте те, що ми живемо вже 25 днів. Війни Росії проти нашої держави, проти України. 即講俄軍也對攻擊超市做說明。Защищенные хранилища украинских авиационных средств поражения и боевых частей для ракетных комплексов .У, расположенные в населенном пункте Делятин Ивано-Франковской области, а также крупные склады горючего в населенном пункте Константиновка Николаевской области. 自戰爭以來，俄軍是也未甲基輔摕來。一位烏克蘭的談判代表就講，烏克蘭的論性，和俄羅斯對這場戰爭開始有國家充分的評估。烏克蘭總統顧問波多利亞克講，這擺的情勢會當鼓勵雙方對話，也若任何關於和平協議的決定，也是兩個國家的領導人面對面談。意思是講，澤連斯基加普廷上尾也是來見面。公司新聞5年北京。那即陣烏克蘭的首都基輔已經如蒼蒼，當地一間大型的商場大賣場，互俄羅斯的軍方轟炸，消防人員趕緊出動去拍火去救人，也是造成8個人不幸過往。爆炸導火，建築物的碎片四過亂飛。烏克蘭首都基輔閣受到轟炸，俄軍佇咧當地時間20暗攻擊一個住宅加購物區，轟炸一間大型商場。爆炸了，基輔消防單位趕來救人，有一位被帶佇咧磚仔角下骹的民眾，只有存在等人救，互人看了真唔甘。這件攻擊造成至少8個人死亡，規個商場被炸甲攏全毀，只敢若剩完繳的看板加建築物的鋼筋。戰火無情，不過也互人看到烏克蘭人堅強的一面。基輔有一位媽媽奧爾加，頂禮拜佇咧飼人奶的時陣，拄好拄到俄軍飛彈攻擊。雖然家己的身體保護阿姨啊。Учитывая то, что мне ранило голову и начала литься кровь, и это все полилось на малышку, я не понимала, мне казалось, это ее кровь. Я кричу, Дима забирает, я кричу, она вся в стекле, вся в крови, он мне говорит, Оля, это твоя кровь, это не ее. 阿姨啊，攏無受傷，不過奧爾加規身軀包括頭、耳房有20個的所在，攏互玻璃碎片割着傷。這麼人都佇咧病，醫院佇咧照顧阿姨啊，因規個伙仔攏希望戰爭趕緊結束。佇基輔東北部的切爾尼戈夫，有人已經開始重建工園。Треба ж буде все ж таки весна. Весна, треба повбирати з города, бо тому що садить же ж треба. Бо якщо зараз не посадиш, то що ми зимою їсти будемо? We will build everything. Brick by brick. 工園被摧毀，不過這個人的心無被拍倒，因堅持要留來。有一個早期破爛的民眾也開始上厝。佇
伫波兰甲乌克兰的边境，已经有一寡乌克兰的难民等咧要坐回国的列车。公司新闻市反零编辑。去采访这场战术战地记者真危险，啊！若伫墨西哥，因国内记者同款危险，是因为当地毒品集团丧事过去2个半月，毛8记者死亡。伫咧墨西哥一间网络媒体做主管的马丁内兹，出门采访时阵，身躯边总是缀2位保镖，无论采访民间人士或者是官员，保镖拢会缀伫咧因2公尺的范围内，注意伊的安全。不过马丁内兹也是会惊。Y yo sé que mi vida está en riesgo y está en un riesgo inminente todos los días. Y es terrible vivir con la amenaza, con el miedo a que salgas y ya no regreses. 马丁内兹讲，伫咧伊变做官员甲毒贩交结的新闻了后，就受到死亡的威胁，所以政府甲伊列入保护计划，派人甲伊保护。伊要求当局用定位追踪，每2点钟敲一遍电话呼机，伊手内定位器会当当作紧急开关，随时要求救援。马丁内兹讲，无任何新闻比个人的性命更加重要。不过伊也是留伫咧原有的工作，捍卫新闻自由。同款步向恶势力克服的，也有摄影记者阿古拉。阿古拉伫咧美国甲墨西哥边界城市提华纳找新闻，即讲伊去翕军方搜查毒品的情形，带去入这道逐工做伙工作的另外一名摄影记者，意外中互人枪杀死亡，互伊也惊惊。Pero sí, Margarito sí la verdad me enseñó muchas cosas buenas y pues aquí ahorita estoy en su lugar, tratando de hacer lo mejor que se pueda, ¿no? Lo que él me enseñó, la verdad. Y pues sí me he sentido solo, lo extraño. 阿古拉讲，先摆拄则被拍死了无几天，如果另外一位受政府保护的记者被杀害，原因拢甲别官商勾结毒品走私案有关系。统计显示，伫咧过去2个半个月以来，墨西哥已经有8位记者因为毒品目的被杀死。自2000年以来，被杀害的记者有150人。虽然政府有保护措施，不过记者被杀的案件有90%上尾拢刷去。Mucha impotencia principalmente. Impotencia de pues que en este caso nuestras autoridades no hacen nada, no hay nada al respecto, nada previo, nada antes, durante ni después. 墨西哥会当讲是做新闻工作上危险的国家，不过这寡议员伫咧前线冲刺的记者讲，为着要追求真相甲理想，因也是会继续向前，袂退缩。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俄罗斯炮乌克兰战火1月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是表示，因绝对袂退让。总共谈判闹结果，所谓协议嘛交予选民来公道。来关心俄罗斯反制日本的制裁，即马宣布要退出甲日本签订2次世界大战和平条约谈判。2国一寡经济合作嘛拢已经冻点。来关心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是宣布讲，为着要制裁中国，打压异议人士，侵害人权。美国会限制中国官员的签证。来关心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嘛，互大家关心台海局势。为着防止中国入侵，咱国安徽也有国防部有咧规划，想要甲外岛的海洋滑冰调转来守护台湾本岛，要强化首都的防卫。针对这个讲法，这件代志，目前军方无正面的回应，敢若强调讲，咱的战术会看敌情，随时做调整。前副部长做笔录做的，就是被叫做海洋水鬼兵，驻伫金门马祖澎湖等外岛的陆军航铁部2车侦察营，即马传出要调回台湾本岛，因为国安会甲国防部参谋本部打算强化首都圈防务甲反斩首力量。不过军事部署牵涉机密，国军无直接回应，只表示会看敌情检讨兵力。本部对于各项防卫作战的规划，我们都依据上级还有当面敌情以及防卫作战的需求，部署适切的兵力，并且采滚动式的修正。归政治中枢台北市周邊地形來看，敵軍幾條可能的路線，其中就為淡水河口行水路為淡水河，或者是基隆河來返，或者是為金山上花行陽金公路到台北市區。另外，基隆或者是宜蘭電綠行高速公路，也是進攻中樞的可能路線。海洋水鬼兵對水路防衛確實有幫助。
海龙蛙兵由于它也具备这个两栖的这个征收能力，也具有这个海上的这样一个快艇相关的这些反突击的这些装备跟人员。如果把它移植到淡水的话，我相信可能会让军方现在面对淡水河防的这样一个困境会获得缓解。目前受到款防卫对象有陆军陆军团干道指挥部、海军陆战队陆陆旅、宪兵及控制及控务指挥部。有学者认为，若加上用车作战的海洋水鬼兵，就可能有新的战术配合。海洋水鬼兵伫外岛重要任务之一是敌后渗透，不过即马两岸现状甲现代战争形态改变，因发挥的空间已经真少。从战略角度来看的话，那么我们是不是未来因应本岛、外岛、离岛，如果发生战事的时候，他们的公用受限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如果把他们带回台湾来的话，或许还可以再重整他们配合其他特种部队，来可以耽误更多的相关任务。只是海洋水鬼兵回防本岛、外岛防卫能力是不是受影响？另外，官兵可能失去外岛甲海钳夹击，对步兵造成影响。军方都要个规划完整的配套措施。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现今年已经宣布，对今年2月初7到4月底4月30，进口的黄豆啊、麦啊、甲番麦拢免营业税。农委会即马是打算要搁甲这免税争取延长2个月。另外，去年对越南进口的葱头有变较济，不过即马说防治期讲是中国货，这部分农委会表示已经在调查。葱头是咱国禁止为中国进口830项农产品之一。过去捌传出有中国葱头经过越南生产地才进口到国内。去年起，越南葱头进口量陆续增加，再度引起民众质疑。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对此表示，会进行相关检验确认，不过目前为止无任何证据。那目前为止没有任何的证据，但我们还是会跟越南方面来积极的联络。我们有相关的，不管是 DNA。同样的品种或者是不同品种的这一个检测的部分。陈吉仲立到立法院经济委员会针对农产品物价专案报告表示，只要饲料价格稳定，就会当互鸡卵、鸡肉、猪肉等价格维持一定的水准。初步来看，国内饲料价格3月底将未变动，农委会也已经向行政院请求，缅甸进口麦芽、番麦、黄豆营业税到4月底的政策延长至少2个月。会不会再延长我们的货物税？各种方式去协助饲料的平稳价，会跟行政院极力的来争取，因为那是财政部的一个权责，让这些主要的饲料的营业税从4月底为零，再往后至少延2个月。国内往来色价领域今年1到2月出口经济年增率减少4.9%，除了受中国限制进口冲击，农委会进前导致的10亿救市，也防积极效果无好。陈吉仲回应表示，因为部分品项是跨季度采收，用年度来看会失真。不过随着政府开拓日本等其他市场，目前产地价格拢也维持袂歹的水准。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即阵咱本土疫情转好，转到活动嘛放凉。加上过20仔上帝公司刷落妈祖生，真侪民众开始咧进香。亲像大甲妈出巡绕境嘛，决好时间啊，会对4月初8暗时起价。台东的炸汉单牙卖伫4月份举办。香客退房了后，朝天宫庙方警员不用将餐厅大房间消毒，因为疫情转好，朝天宫10日开始开放香客大楼，不过为防疫管控，直接进香团无收散客。阮第宜兰来一定要大只，无可能无大只。方便来这来当大只，较真方便啦。庙方表示，进香团事先有约有个人相关资料，才能对踪管控。若是散客就较歹掌握状况。即马农历3月是进香期，庙方也开放庙埕2边的门，避免只有一个进出口先过塔。我们礼拜6、礼拜天的这个香客进香比较多，散客也比较多，所以这样的话，你没有打开的话，整个流通没办法。大家关心的北港妈祖绕境活动，庙方表示，目前依照防疫规定，在4月19举行，同款是宗教界大代志，还有大甲妈绕境也在4月初8起价。因为疫情停办的台东元宵炸汉蛋也打算在4月举行。那么伊开放了后，阮即马伫咱旧历的3月15，也就是新历的4月15咱汉蛋也圣诞千秋，阮会伫14、15这2天去时办这个研习营。
泡茶邯郸爷甲元宵绕境进前受疫情影响，已经停办2年。即马对于防疫规定，放令亲戚宗教活动会伫3月、4月连续举办，到时阵面对大量进香人潮。庙方除了加强事前防疫准备，也呼吁民众参加的时阵爱挂吹暗甲实名制。记者综合报道。又搁发生停电的事故，这是台北的内湖一个新店，昨昏拢传出失电。高雄的大社和凤山嘛有2000户失电。台电是表示，内湖甲大社失电是鸟仔收引起的，若凤山失电停电，可能是单雷公造成的。请我们议事组的把所有的电都停掉。高雄市议会电火全部关掉，押上2支大蜡烛，国民党团口水。高雄市长陈其迈拄到中央就变成软脚男，希望伊提出魄力改善高雄停电情况。发起代位求偿，要求陈市长不要只对台电用这个呛声而已啦，向中央来争取权益。高雄人民要呼吸，要用电。因为最近高雄正停电，大社区早起10点20分也因为鸟收卡到高压线路开关，造成我900户停电。高雄凤山区早起10点05分也有1500多户停电。台电表示，因为单雷引起线路跳脱。听到一声爆炸，嘣一声很大声，就是从爆炸到修差半个小时。南部停电其实早伫1透早2点外，北市内湖区都已经发生停电，造成3000户停电，晚3点才全部复电。台电也表示，因为电火条顶的鸟受引起误种。后续呢，我们会去做一些防鸟筑巢的一些设备。另外，早起7点20分，换新北市新店区停电。早顿店的头家讲，7点外拄好是上班时间，未少人客赶来上班，生理受影响。饮料的封口用到的汉堡啦、烤吐司。在那个煎台里面烤，可能是的。新店安溪地区户外交通号志也因为停电失灵，上班时间交通大塌。新店里7点20分突然停电，影响大约5000多户，一直到9点20分左右全部复电。红绿灯都挂点了，影响蛮大的。那警察也没出来啊。台电表示，停电原因外了天灾用户因素大约占6成，台电设备因素大约占4成。台电人员表示，今年已经刷除200户的鸟兽，避免间接造成各种停电，也强调会加强巡检。记者综合报道。电风上头，咱镜头来南投。南投的草鞋墩雅社是保存甲真完整的日本建筑，即马已经公告是历史建筑。南投县的文化局是表示，要甲这所在规划做林业文化展示馆，来见证林业的发展。联动的日本建筑就伫草屯市区外口的野河浜，甲厝的结构参观馆拢保留甲真完整。厝下的设计更加保留日本风格原味。这个我看起来哇，好漂亮哦！那种造型，它是完全是日式风格的一个规划。南投草屯的草鞋墩雅社为日本时期到今已经有80多年的历史，原本是林务局员工的宿舍。2018年经过文化局限勘，认定是有文字价值，也启动相关的文字审计。担任文字审计委员的文书学者杨志忠表示，这是草屯地区真少保存完整的日本建筑，真有保存的价值。是要先做调查研究，然后呢，再来就是修复计划，修复计划做完以后，再来就是发包。文书专家表示，原本林务局计划要拆除海地福管府，经过审计委员会决议，认为应该活化佮利用。2020年5月通过建造历史建筑，今年3月15正式公告，将交予管理单位林务局进行资产价值评估，规划做林业展示馆。所有权是林务局的，那所以呢，我们会询问林务局请他们要尽速进行活化跟利用，要善尽管理人职责。南投县府表示，目前草鞋墩雅社已经有文字成分，会当保存落来，也加做南投县内第45个历史建筑，为当地发展留下记录。记者综合报道。伙房是客家文化内底一款特殊的建筑形式。伫屏东的万万是客家伙房上济所在。万万乡公所即马正在做工程，要保留传统建筑，嘛要甲在地产业合作，打造一条有万万文化的观光旅游路线。一间一间的红砖仔厝是客家伙房。
因过客家人为着防止钓贼头，互人抢劫，会当互相看头看尾，所以共迄沿的族人就会大做伙，形成特殊的建筑聚落。屏东万峦是客家伙房上集中的乡镇，五沟水7大伙房成做重要的文化聚落。万峦乡公所即阵正在做整修工程，要互即寡空间会当有更较侪运用。针对我们万峦乡，也是我们台湾唯一也是第一个客家聚落保存我们五沟水，做了7大伙房的一个以旧复旧的一个保存的一个动作。接下来我们所要思考的就是怎么样把我们这个伙房再给它有机的活化起来。伙房毋但代表地方的文化，万峦乡公所更较想要互传统的伙房会当甲在地产业合作，规划特色册店，邀请旅宿业者安排市啊等等，要打造一条带有万峦文化的完整观光路线。第一个，我们的百工百业乡里面的产业，想办法进入我们的伙房里面。我们也很成功的在我们万峦的4沟大头家伙房也媒合了在有机书店，在我们的伙房里面。乡长强调讲，万峦毋但有文化资产，附近嘛有河川、天然泉等等的自然资源，毋望整合伙房，在地产业甲环境做观光，毋但会当保留客家的文化聚落，嘛互传统的建筑更较活泼，古早风情甲现代社会共生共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长长的五宝，嘛有人甲合作听宝菜，真有营养。台南的咖喱是五宝主要的产地之一，当会甲业者嘛有做侪加工品。咖喱当年嘛举办五宝节，闹一滚滚，带乡亲做伙来看。当年3月到4月时，五宝当咧大出。咱台湾主要的产地伫屏东归来，甲台南咖喱，业者也会加工做五宝茶、五宝酥。伫市面上是不止受欢迎。就这五宝茶大部分，牛蒡茶，冲泡茶包，五宝丝，加这五宝粉，米都普遍啦，农药很少啦，很少喷啦，差不多1个月、1个月、2个月喷一届啊。也若讲到这五宝，日本人是真介意，食日本料理常常拢看会到。五宝会遮尔受欢迎，拢有原因。伊的营养价值悬，有真侪纤维，佫会帮助消化、清血解郁。你讲五宝啦，伊的用处是日本啦，伊是讲或者话啊，讲教育日本啦，会解释。甲咱差不多可能这记载啦，伊是排怒排便，咱是吸收的空气歹，伫北来伊会去甲排泄掉。五宝不管是摕来煮汤、炒菜、做冷盘，拢真适合。咖喱农会当年也拢会举办五宝文化节的活动，邀请民众亲身来采收、试食，替在地农民拼销路。记者综合报道。顶礼拜六，伫台南的7股有人发现一只受伤的海猪靠搭，路尾是赶紧送去抢救，加长工就伫岸边的外海野放。救援团队真细腻，护送这只斑片海猪对台南安平出海，20下晡要互伊重回大海。好，放。下去了，一上来就下去了。大家有淡薄仔紧张，关心海猪敢有顺利。这只海猪是19顶埔，互民众发现伊伫7股布轮靠岸。救援团队连夜去现场，甲伊送到成功大学树草鲸豚抢救站。伊是保育类的印台斑片海猪，母的年岁较大，毋过喘气真有力，身体健康无问题。医师建议爱赶紧野放。健康检查，然后抽血检查的结果其实都是蛮正常的，然后它的游动漂浮，然后跟它的这个挣扎的力道都非常的强，所以不排除它可能是这个。在退潮前，它进入了这个平缓的沙洲地形，没有及时退出。这只海猪伫抢救站才22点钟，创下活体海猪海翁上短时间着放线纪录。王和文表示，全靠民众量早通报，避免海猪砸着。团队透暗救援，予伊平安返去大海。记者陈嘉文、赖维做台南报道。嘉义县是咱全台湾高龄化程度上悬的所在，正需要少年家投入长照的工作。县政府即阵是甲社区合作，替回乡的少年家举办长照的工作坊。
长照机构甲社区当咧对少年朋友做面试，要互因入来社区做长照的工作。家己县政府为着要替倒来故乡的少年人找头路，甲社区合作举办课程，培养长照经验人才入来农村。那这个课程就是还蛮多元化的，那也可以跟长辈一起做互动。然后，因为我们主办的这个单位就是内容的设计、师资上面都非常的丰富啊，也很专业。合作的社区透过13天的课程、工作坊甲长照中心的访视，互20多名有兴趣或者是大学长照相关科系学生来参加。最后嘛，成功媒合5位校员入去社区来服务。然后今年6月会毕业，然后就刚好很有幸能够参加这个活动，然后他们有很好的培训、很好的资源，我在这边收获很多。那因为其实这次上课程它实务性比较重，我们也是希望说透过这样的计划，让更多的社区他愿意举手说，我需要年轻人来帮我的农村、帮我的社区做更多的事情。社区协会表示，家己县是高龄的城市，头摆用媒合的方式找少年人加入社区，希望社区找到需要的人才，嘛合转来故乡的少年人找到发挥的舞台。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嘛咧家己报地旧地名，或者报地喙。国民政府来台湾的初期，阁有小上海名号。家己县政府即马是特别利用小说家萧丽红对报地形容，要为文学出发，要替报地形中间结合历史文学的意象来改造环境。社区规划师带大家行社区的巷仔，透过一张的老相片，紹介過去的歷史，佮配合文學家蕭麗紅佇白水湖村坊這本冊內底形容。要来重新打造菜酒行。老师他写的这个清江流水、清江月，它的地点就是在布袋这里。好，那有一些消失的，慢慢把它恢复。那我想对现在布袋的一个发展也好，或未来文学的发展，或者是在我们台湾文学这一块的文学，至少布袋这边就不会被缺空下来。计划团队讲，伫1945年到1949年之间，布袋乡中街附近有10外间酒家甲10外间戏院。因希望透过文学做起头，彰显在地历史文化。他们借由这个机会，整个妹子整合在一起，然后用这个我们以前叫永乐街，现在叫仙中街，然后把这个布袋的文化慢慢导入、慢慢重生、慢慢再现。想要透过这个小上海历史跟这个小说里面的一些意象，来重新帮老街做价值。我们希望持续来整顿这个。用青石像这个隐喻来重新来改造、来活化、来想象布袋这个老街的未来。目前这个社区营造的计划会先用过去的文书记录来改善空间环境甲建筑。计划团队表示，未来嘛希望会当找一寡少年朋友，也是要等来故乡的人做伙经营，互布袋有一个会当讲文化甲在地历史的所在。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再去看世界，镜头来国外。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去拍乌克兰了后，则国际上咧制裁俄罗斯，嘛真侪互移民去西方国家的俄罗斯人，即马是无端受罪，伊嘛互骂惨了。亲像伫美国纽约，就有一间俄罗斯的餐厅，虽然因第一时间就徛出来话讲因反战，无支持战争，也毋过嘛是无效。战争以来，直头接到电话，敲电话来骂，因的生意即马嘛吐吐。吧台顶传统的茶传好啊，桌顶碗盘也拢菜好势，不过就是无人客。伫美国纽约经营俄罗斯茶馆的俄罗斯的头家牛沙茨，也是俄乌战争的受害者。The war really took us by not surprise, but nobody believed it. We didn't think he was going to go into Ukraine. 沙茨一家伙仔几多年前到离前苏联。1977年来到美国，迄当阵无分俄罗斯、乌克兰、白俄罗斯，大家做伙拍拼。伊接这间茶馆了，请真侪乌克兰的员工，因翁也是乌克兰裔，所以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了，因就随伫咧店门口打乌克兰的国旗支持乌克兰。不过看板顶头俄羅斯这几字也是很受到牽連。Now we're called fascists and Nazis on the phone. We have hate emails. Our sign was kicked in. 除了被烧了，怎么大家讲到俄罗斯就惊，所以店内订货随减6成。连百货案本来人上济时阵，怎么人客一支手就算会出来。因为代志被报道了，也有真侪人甲因支持。I think that people
are coming in just to show their support, and I'm getting good emails. My Facebook is flooded with support messages and. 不过店内生意也是无好，上司强调因也反正，而且店内有一寡乌克兰的员工，这么人就伫咧故乡，因希望生意赶紧恢复，也愿意尽量斗相共受战争迫害的乌克兰人。公司新闻市万玲编辑。欧美真侪国家即阵真侪社区嘛，拢已经放亮防疫措施啊，所以民众登去公司上班的日子搁转来啊。若过去即2天，因为真侪人疫情的关系，踮厝内上班，清查毋免讲究，踮厝内穿好舒适就好啊。毋过即马爱出门爱去公司上班，所以真侪人就搁爱加开一寡心思伫清查顶悬。这是新冠病毒疫情发生进前，大部分的上班族伫咧办公厅内面工作的情形，男性拢是写字、领带、西装，女性也拢是长裙的套装或者是长裤的套装。伫疫情期间，真侪行业为了要避免群聚，互员工伫咧厝内用网络讲视讯，做以前伫咧办公厅面对面的工作。这个时阵爱穿啥就穿啥，西装、写字、长裙、长裤拢收起来。就算穿困衫也无人管，不过这种日子就要结束啊！虽然真侪企业放定后疫情时代清查的规范，不过也是要开时间。You have a lot of choices, and many of the employers, many of our large corporations are allowing us to be a little more casual, still keeping a professional image, but not having to wear a full suit, full dress shoes, and a full shirt and tie. You still need to wear a dress shoe. No sneakers, no sneakers, no sneakers. Now, you have to be mindful of your industry, but the key here is that your shoes will always elevate your image. 造型师讲，若公司无搁再规定一定要穿皮鞋，就当穿休闲鞋。另外，有一寡企业已经互员工会当伫咧较寒的时阵穿碰洗衫，女性也无规定一定要穿管带。流行业者建议。若是你的工作也是用视讯加同事、主管或者是人去沟通，虽然唔通穿了伤花，不过也唔通伤保守，小可较活泼的。It's important to sort of elevate your look and so you can be noticed a little bit more. To just wear a plain white shirt, something conservative, is not really going to hold someone's attention. 美联社报道讲，伫愈来愈多国家甲城市放令甚至是解除防疫管制，头家甲员工拢传好，要面对甲以前无同款的办公室。公司新闻市嘉林编辑。澳洲的国宝大宝岛最近是拄到南半球热人上悬的温度，有一寡所在海水的温度阁起要4度，致使一寡选乌白化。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最近是伫当地进行调查，要看讲这大宝岛敢有资格列入去强要灭绝的世界遗产。澳洲大宝岛海洋公园管理局的飞行监测显示，规个大宝岛2300公里区域的珊瑚网已经出现轻重不定的白化。因为过去1、2礼拜，规个海峡面临热天伤热，水温比平均悬出摄氏0.5至2度，部分地区甚至悬出2至4度，促使珊瑚排出组织内的藻类，原本缤纷的色彩变成扑白，形成白化。人讲短期内无赶紧降温，真侪珊瑚将会死亡。专家警告，海水暖化程度比咱想的较严重。2021 was the warmest year on record for the world's oceans. We know that climate change is warming the ocean. It's leading to more frequent and severe marine heat waves. What were astounding were that it's the equivalent of like 7 Hiroshima atomic bombs in terms of the amount of heat that is being absorbed. So those 7 atomic bombs detonating every second. 自1997年以来，海水升温已经互大宝岛发生5摆大规模白化事件。此外，气候变迁也佫引起佫较极端的天气，风台真实拢互珊瑚岛面临生死存亡佫较歹复原。虽然最近即摆的变化还未正式归类是大规模白化事件，澳洲海洋保护协会将报告看作警讯，特别是这个寒天属于反响型现象，也就是海水应该平冷的期间出现珊瑚白化，佫较互人烦恼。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专家，这礼拜起伫澳洲甲相关人员会面，伊决定监视要将大宝岛列入濒危世界遗产名单。If that's the wake-up call that we here in Australia need to have, then that's the wake-up call that we need to have, and that we need to make rapid and urgent efforts
to address that number one problem that the Great Barrier Reef is facing, which is climate change. 大埔大伫1981年列入世界自然遗产，最近几年几啊摆被化护劫。澳洲政府受到保护不力的批评，世界遗产地位也面临降级，甚至除名规矩。过去伫坎贝拉当局积极游说之下，已经2摆避开评贵名单。今年6月面临搁一摆挑战，为此当局宣布未来9年增加10亿澳币预算，以改善水质、监测全河大甲保护栖地。不过澳洲是土团天然气大国，检讨目标比美欧国家较低，控暖化需要更较积极拍拼。公司新闻是非常重要。天气报道在来关心受风面甲东北风的影响，今日中部以北、东半部拢会落阵雨，也是雷公雨。而且今日愈晚会愈寒，雨嘛愈大。明仔载暗到拜四透早上介寒，中部以北低温度敢若剩16度尔，乡亲爱穿好少。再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19度，上悬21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21度，上悬有27度。南部的温度上低是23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1度，上悬27度。外岛的温度是15度至24度。感谢乡亲收看，祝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